爱找好大较袂感冒。伊即嘛伫咧做化疗，身体较虚弱，万一去感染着害啊。虽然我即马烂破病，不过会当行思考嘛是袂歹啊。我感觉我即马做幸福的。我即马替你吹几遍的头毛，你拢会家己记的。记的？即马意思是要甲我收钱就对啊。我毋是要甲你收钱，我是要你用你的爱来还我，而且搁会加利息哦。等你病若是好开，换你替我吹头毛，输效我，袂当耍赖。哇，安尼我就了解啊。我以后该继续做化疗，那安尼我的头毛时间绝对会落了了。安尼以后你就无机会替我吹头毛啊！啊，你毋得好啊，珍惜即摆我要到有头毛会当互你吹的时阵对无？讲真啊，家仔，我加个是变成一个大光头，无机会哦长出肥肚。即摆咧算起来，我也算是一个1/2的帅哥，1/2的型男。张振凯，我真都希望你有一个足大的巴肚，安尼才是我心目中100%的帅哥型男啊！而且安尼我才安全感，知影无？对啦，我有替你加一寡增强免疫力的蔬果汁，我来替你啉。好啊。哇，啊这蔬果汁哪有2杯啊？买1送1哦。我会陪你同甘共苦啊，虽然做伙啉，干杯！干杯！做伙啉交杯蔬果汁。太太，你快起来，你好好睡觉啦，太太。哎呦，你妈呀，你赶快擦掉啦！妈，今日麻烦你请你甲提款卡还我。你啥要摕我的提款卡？以后会有你生活费的户头，就交我爸去保管。爸，密码你也会记改，千万唔通向我妈摕到钱。还有，妈若是要用钱，一定要经过你的同意才会用，你知无？了解啊，还是哦，提款卡，谢谢。我唔啦，我死都袂搞你啦。郑凯，你无用安尼对妈妈啦。你互我的钱，我1仙5厘都无开我家己的身上呢。我即摆是一心一意希望你的病会当赶紧好起来了。妈，你提款卡歹搞错就对啊。好，不要紧。然后我就叫爸，佮去开一个新的户头，以后回予恁的生活费，我就直接回到爸遐的户头遐就好。你哪会安尼对待我哈？我做的代志拢是为着你想呢，为着你好呢，是不是？伊甲你洗脑对无？所以你才安尼误解我，你若唔听我的，你以后会后悔啦。妈，我哪有可能甲郑凯洗脑啊？伊遮尔啊友好呢，我哪会去叫伊误解你哈？对对，因两个若听你的，才真正会后悔啦。哎，啊无呢，你这水就当作足贵的矿泉水哦，阿算慢慢来甲恁调啦，哦。行啦，来转啦，搁徛咧遮创啊！咱因两个要相处的时间才偌久，行啦。哎，郑凯，你还记得哦？你水一定爱啉，一定爱啉吗？有听到无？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郑凯，这水哦，都摕去检验，看内底的成分是啥，千万唔通黑白啉嘛。啊，恁公司唔是配合检验单位，应该真够有知影结果啊。我知。万一我若走了后，照妈这个个性，钱怎会又开了了？我恐也无能力留什么互爸也到小秋，安尼是要安怎才好？郑凯，明仔载咱就先去登记，然后再登去过年。我想要摕咱新的身份证，互爸妈佮阿嬷看，互因欢喜者。